因发表吊死安美加言论而备受民联议员鞭笞的巫统斯家庭国会议员穆罕默阿兹今天澄清，他只是发表疑问句，抛出我们难道不可以认为安美加背叛国家元首并对他判以吊刑的问题。他说，由于这只是一句疑问句，因此没有冒犯任何族群，也无需道歉。槟城首席部长林观音则认为穆罕默阿兹应对自己发表的言论负责，认为就是因为他认同吊死安美加才会提问这种已经预设答案和立场的问题。原子能执照局总监特别顾问哈斯纳披露，该局至今尚未接获内阁不允许莱纳斯稀土厂在国内建造永久埋毒槽的指示，而该局也对早前卫生部长廖中来公开声明，指莱纳斯竟以白纸黑字承诺会把废料运出国一事毫不知情，所以无法做出回应。哈斯纳指出，现阶段只要莱纳斯获取临时营运执照，他必须根据该局的指示，在十个月内提成商业废料的研发报告，以及建造永久埋毒槽的计划书。卫生部长廖中来说，目前保险公司拒绝保障有关睡眠的疾病，因此卫生部将劝告国家银行开放这领域，让进行睡眠障碍诊断、手术及重要复健疗程的病人能够得到保险公司的赔偿。他表示，卫生部非常关注睡眠障碍对人民造成的影响，特别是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其患者发生各类型意外的几率比普通人高出7倍，因此他也建议公共交通司机进行睡眠测试，以了解他们的睡眠模式，并提供医学劝告。被控于去年9月因疏忽照顾30只宠物猫而导致顾客寄养的30只猫儿部分死亡的宠物酒店两名业者，在改口认罪后被推事裁定每人罚款6000令吉。警方调查报告显示，猫儿没有被虐打的迹象，同时部分宠物是在猫主家死亡，并不能把罪名定在两人身上。陪同领审的爱猫人士在闻判后不满裁决，在庭外高举布条，希望法庭重判两人，场面混乱。霹雳州医保一名在滑轮平板上趴了27年的半截人冯秀珍，在动手术后终于挺腰坐了起来。早前由于医生担心他趴得太久会影响心脏操作，鼓励和安排让他学习坐上轮椅。冯秀珍目前虽然已可坐起来，但只能在轮椅坐上2个小时。医生日后为他装置人工尿袋后，便可协助他延长坐在轮椅上的时间。更多新闻请留意新州日报或浏览新州i.com。